你要干嘛？啊！你要把球干？阿斌有没有执法，是不能蒙心过来，好不好？杰达，巴图选手取消资格，取消比赛。重要吗？干什么？敢说不敢当啊！干什么？有没有打拳？有没有想过，以后不比赛了，要做什么？成功的人，往往把失败当成一次机会。对。连家人都跟不要！你现在很需要，你不知道该怎么做。你不要再打了，你不能就让着他吗？有什么债我都已经还了，为什么就是不肯放过我？